大家好，又见面了。那么这一期视频的话，我们来到另外一个地方看一看波兰这边25度的夏天，另外跟大家聊一聊其他的事情。那么今天我在的这个地方呢，其实是华沙的一个办公区比较集中的地方。那么像 Google 这种企业在这边也是有自己的办公场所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周围其实还是比较空旷的，而且整个的这一个建筑风格是属于一种这种比较老式经典的红砖红墙的这样一个建筑风格。那么今天的天气不是特别的好啊，今天又是这样一个多云的天气。其实到了夏天这边的话，常年的天气其实就是这种晴天，然后多云交加。到了冬天的话，就以阴天和下雪天为主。那么夏天的话，我可以在屏幕上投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夏天的温度其实还是比较低的。整个这一周的温度差不多是从10多度到20多度的样子吧，差不多15到25度这样一个温度范围。整体来说，夏天还是比较舒服的。那么很多朋友可能就在问，冬天的话这边温度怎么样？冬天的话，其实还是最冷的时候还是比较冷的，零下这2年好一些，前几年的话零下20度，但是这个温度可能只会持续1到2天的这样一个时间吧。然后常年的温度是在零下5度到6度的样子。那么冬天的时间也是比较长，从差不多从11月开始，一直到第2年的2、3月份，冬天才结束。那么再说一说夏天，夏天的话确实是比较舒服的。这边夏天基本上常年的温度就维持在15度到30度的样子。那么最热的时候一般会有1到2周的时间，那么最高温度可以达到35度。但是波兰这边有一点比较好的就是它的温度的话，昼夜温差是比较大的，不像国内像南方一些城市，现在昼夜温差都比较小，2、3度的温差，这边的话可以达到10度甚至是15度的温差。所以说这边也就很多的居民楼其实是没有一个比如说像空调或者是风扇这样一些设施的。然后等一下我们给大家看一下 Google Campus 的这样一个办公楼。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其实不是 Google 的办公室， Google 真正的办公室是在另外一个地方。那么这个地方的话主要是承接一些中小型的内部活动 workshop 或者说是培训讲座这样一些形式的商业活动。那么Google Campus 的话其实也有很多情况下是对外开放的。那么如果你想要来 Google Campus 看一下的话，其实也是可以的。那么有几种方式，最常见的方式就是拿到 Google 的一个邀请码。那么另外一种方式的话，就是自己在网上申请，可以参加他们一些相应主题的活动。那么如果说你感兴趣的话，可以自己在网上找一下怎么去获取这样一个邀请码，或者说你可以找我，我有一些内部的邀请码可以提供给大家。因为近几期视频做的点击率还算是可以，所以说有很多人加我的微信在问一些问题。那么我现在想了2个办法。那么一个办法的话就是逐个的回答，但是这个办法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我的时间可能不太够，而且大家问的问题也是五花八门的。所以我希望如果说想要我逐个回答的话，大家最好是开门见山，然后加了我之后把你需要答复的问题直接发给我就可以。我看到如果说比较有针对性，或者说我比较清楚的问题，我就会直接给你进行答复。但是这个地方说明一下，对于这种非常细化的问题，比如说有一些朋友在说你能不能帮我翻译一个文件，或者说是能不能跟我讲一下某个地方，然后这个地方具体是什么样，或者说某个学校具体哪一个专业的开销是多少，这种很具体的问题的话，我建议大家还是自己在网上查一下，我这个地方就不做详细的回答了。当然还有一个办法就是我们建立一个我可以把之前加我的一些朋友大家再放在一起建一个群，这样的话可能效率会更高一些，大家可以相互去探讨之后的话根据
你每个人的需求，大家掌握的信息的不同，互通有无，我觉得这样的话会更好一些。那么后续的话，我会把这个群建起来，那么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自己加到这个群里边。如果说大家在群里讨论一致，认为这个东西需要我来进行澄清或者回答的话，我再进行统一的回答。我觉得这样，效率会更高一些，也更节省大家的时间。那么现在的话，其实是有一片云彩挡住了我们的阳光。那么等会儿的话，看的现在已经，那么等会儿的话，马上这片云就过去了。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其实在晴天的时候还是比较漂亮的。而且这个地方其实也是一个旅游景点，会有很多人来这边拍照留念，因为建筑相对来说还是比较有特色的。因为这个园区还在扩建，所以说大家可以听到这个声音，包括可以看到很多工人其实还是在这个地方，里边有很多的工人。它的整个一个布局其实是这样的，商场、写字楼、健身房以及住宅区都是在一起的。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其实还是中间它除了商场和写字楼之外，还穿插了不少的这样一些画廊，也是一个艺术氛围比较浓郁的一个地方。那么可能我觉得他们选择这个地方的一个最大的原因，也是因为这边的整体的这样一个风格是比较文艺的这样一个 style。大家可以看到，其实我身后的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我不知道能不能看到，其实是一些住宅楼，那么它和整个这个商业区是融为一体的，底下车库也是可以互通的。上面这个地方是健身房。那么一般的话，因为欧美人比较喜欢健身，所以说很多情况下，他们比如说，午餐之前，或者说是下午下班之前，然后到这个健身房去健身1个小时左右，所以说一些大型的写字楼还有办公场所的话，那么健身房是必备的。他们已经很完美的将运动与生活融为了一体。整个园区不是特别的大，如果走路的话，差不多10分20分就可以对角的穿过去。像我之前视频说的，如果说大家比较感兴趣的话，那么可以加我的微信，可能我不能及时的给你进行回复，但是我会把你加到对应的微信群里边，大家可以在一起去探讨。当然了，这个里边只是仅限于有问题互相探讨，以及将要来波兰的一些朋友。那么如果说你是有一些商业目的或者是其他的目的在里边进行这样一些推广和宣传的话，那么我们会根据情况考虑提出。当然了，也希望更多的朋友加进来吧，毕竟我们这个群也不是以商业盈利为最终的目的，主要还是为了能够方便大家，就跟我的视频一样，其实没有什么很强的目的性，只是为了能够方便大家，让大家更好的去了解以及认识波兰这样一个地方。好了，我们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吧，下一期视频再见。记住，我是一直待在欧洲的查米利，拜拜。这个地方先做一个广告。那么下一期视频的话，我们准备给大家详细的介绍一下在波兰这边留学所产生的一些费用，以及相应的费用项大概是多少。那么以供一些想要今年来波兰留学的朋友有一个更详细的参考，深入的剖析。别忘了关注我哦，拜拜。